宝宝们，欢迎来到哈小浪星座狗联盟第3期。本期的主角是杨白白和魔小木。大家好，我是杨白白，原型是一只比熊犬，是白羊座，冲动热情，爱冒险，柔软白毛配红脚。让我和你一起去探索世界的奇妙。大家好，我是魔小木，原型是英国老式牧羊犬，是摩羯座，沉默寡言却靠谱到爆，仿佛是生活里那个默默守护的暖男，抱着它就像有了坚实的依靠。感谢你们的喜爱，下期再见哦。